天赐赐再次杀疯了，独特的歌手清唱环节让其收视率暴涨，而里面清唱歌手实力也非常高。最后一起来听听下面五位实力唱将的清唱吧。第一位，汪苏泷清唱剑魂。身外还有山比身高，半山腰一生惊雷摇晃树梢，人外还有人忘不掉你怀抱，夜夜都是魂牵梦绕，一声咆哮。双击屏幕按键 QC 看看是什么字，我猜 99% 都是清唱。第二位，谢琳娜一高清唱天若有情。只身回望太匆匆，此生多少情与愁，只愿与你长相守。无边丝雨细如愁，潮来寒雨几回眸。第三位，张子宁清唱一直很安静。给你的一直很安静，来交换你偶尔给的关心。明明是三个人的电影，我却始终不能有姓名。第四位，何洁清唱你一定要幸福。在夜深人静的时候想起他送的那些话，还说过一些撕心裂肺的情话，赌一把幸福的筹码。第五位，赵磊清唱六月的雨。一场雨把我困在这里，你冷漠的表情会让我伤心。六月的雨就是无情的你，伴随着点点滴滴，痛击我心里。